上官浅。你果真是无名，你眼看宫上却怀疑了你，生怕他步步紧逼，于是自残身体，打算用苦肉计洗脱无名嫌疑。你很聪明。聪明？我觉得蠢透了。无风后辈现在都这么狂妄吗？你来得刚好，我正好缺一个替罪羔羊。太冒险了，若是你我都暴露，就是两败俱伤。若你我都暴露了，他们是会信我一个十几年来都循规蹈矩的夫人，还是信你刚入宫门行迹可疑的新娘？他们没有证据奈我不何，你倒是应该好好想想被怀疑之后如何自保吧。你以为我没有脱身之计吗？不过无风前辈的作风我算是领教到了，为了自保牺牲同门，我真够狠。那只能怪无风的后辈，一代比一代无用。